本章主要分享的是创业家跟创业者的不一样的地方。创业家基本上是试过所有可行跟不可行的方案，而且是每一天啊，去有大量的想法，然后逐渐每天每天这样累积的一个所谓的有效经验，才可以称为创业家。那创业者只能说是一个起步，就好像说我们讲很多在创投单位工作过的人，他们会很精。为什么他们很精？因为他们看太多了。可是你要注意一点啊，他们看的是纸面的资料，看得懂跟实际要去操作又是完全是两回事。所以只有你当你是真正的创业家，你才有办法去试过所有有形，就是可行跟不可行的事例。那在这过程你才有办法给人家所谓真正的有意义的建议。好，那我举个例子，我们出书来例子来例，我个人算是出了好几本书哈。那所以有一次我听到一个业界大佬，他在讲，他说他就讲了一句话，他说现在书写一本书，他就是一个想法加上一个充满篇幅虚胖的想法啊。各位懂我意思啊，就是其他人讲法很简单的，可是为了出一本书，然后他把它做成一整本400多页，那其实这400多页里面讲的就是那个一个很简单的概念了。那我第一个想法是想说，这个是哪个时代的出版想法？你真的去会买一本书的话，它里面只有一个很简单的想法，然后你就把它买回家。既然很简单，你在书店翻完就好，你根本不用带回去嘛。以我个人的出书经验的时候，我跟各位讲一下，我为了研究这个代销业，我研究4、5年以上。那在这4、5年的过程当中，我不断的去请教业界先进，每个我请教的人都超过20年以上的经验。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然后不断的去累积各方面，也就是说，基本上我会从销讲开始讲，对不对？我会从定价开始讲，我会讲估价，我会从投资者角度开始讲。怎么可能它是一种想法呢？它一定是很大量的想法，然后大家觉得说，诶，没有错。如果你今天没有了解这个东西啊，你就是没有做好准备，所以人家才会去做那个决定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同样的，我们常讲一件事情啊，当你在听一些人的讲法的时候，假设譬如来讲，你要去想一件事情啊，就是说为什么别人要听你讲？如果你试过了，你告诉人家那合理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试过不对，你只是为了节省别人的时间，协助他人，那这 OK 啊。那如果说假设譬如来你连试都没试过，那这跟虚张声势有什么两样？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今天常在讲哦，创业其实它不会只是一个 idea， 它是个很多个 idea， 好，然后针对个人的有限资源，你知道，创业者他一个最大的一个特色是他资源非常有限，他有时间用时间，有金钱用金钱，有人脉用人脉，也就是他的资源永远是在缺乏的情况之下，然后他会去拼凑这样的一个东西，所以才会有所谓的雏形法这个东西啊。啊，就是说基本上来讲就是一个雏形，就是他要试着去卖出他第一个客户，然后觉得可行之后他才办法去量产嘛。他如果在这过程当中他一推出就是最完美的东西，那基本上他早就饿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今天讲啊，强调的东西，强调的是创业家是试过所有可行跟不可行的方法，所以他才有办法很快速的时间去反应说，哎，这个想法是可行，这个想法是不可行。我举个例子啊，有一次我在听一个创业讲座，那这创业讲座的时候，他是很知名的财务顾问啊。那基本上我们第一个，我们先界定啊，什么叫财务顾问？财务顾问有很多层次啊，有一种层次专门卖你产品的，就是卖你金融产品啊，那个不算，那个叫理专啊。另外一种财务顾问的话是说，哎，假借顾问的立场上为你个人规划整个人生的部分，那确实他要帮你算。但真正我们今天讲的财务顾问讲的这一块是怎么样帮你收，帮你创造金流的这个人。那创造金流还分两种形式，一种是拿钱不办事，一种是拿钱办事的。什么叫做拿钱不办事呢？就是说你每个月付给我可能顾问费3万块啊，然后他还分两个等级，就是你有问我有答，你没问我没答啊，这是最低的一个等级。还有就是那种顾问的话，他可以针对你的问题去帮你问问题，也帮你解答问题啊。然后第二种的话，就是基本上来讲，我当你的顾问啊，事情谈成之后我提成，也就是说我帮你融500万啊，
那假设十分之一，啊，我就拿五十万，啊，那是以四成哈，那我可能帮你融到五千万，可能帮你融到五亿哦，啊，那在这过程当中的时候，你就是借用他的财务人脉，啊，但是基本上他有一个保障，就是说四成后才付钱，所以基本上他是比较属于结果导论的嘛，对不对？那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的时候，你今天当你对所有的事情都非常了解的时候，你才有办法去给人家一个可行的建议。那因为你已经试过所有可行不可行，你在面临人家给你的建议的时候，你才有办法很快速的去判断到底说，诶，哪些事情该做，哪些事情不该做，或又或者是说别人的想法是超出你的想法，那不断的去取得所谓最后的成功经验。当然失败经验是很重要啦，有人讲过你要从失败中学会很多东西，可是问题是失败最可怕的地方是会浪费你的时间。如果你浪费三年五年，那请问你有什么？你有多少个三年五年可以让你东山再起？所以说我们今天强调的是一种量的关系，也就是一个创业家你一定要每天有很多种大量的想法，而且你要累积一段时间啊，都有这样的大量想法，然后去找出你人生最成功的路，那这一个你才可以成为创业家。感谢各位收听，我是张明义，我是玩销力的共同作者，谢谢。